这个高中生拥有超强足球实力，球场上带球过人如同一阵风，任何人都摸不到他的衣角。然而他练就如此高超技术的原因，竟然只是因为有洁癖。今天阿喵为大家带来番剧《洁癖男子青山君》。男主名叫青山君，是出了名的洁癖患者，每天到学校的第一件事就是承包班级的卫生，从黑板到玻璃再到课桌，只要他觉得没擦干净，就会一直擦下去。然而有着重度洁癖的他，竟然是足球部的一员。同为足球部成员的财前对此表示非常不能理解，毕竟青山的洁癖已经严重到令人发指的地步，比如上场前疯狂洗手，生怕上面沾染上什么东西，再比如给他水壶喝水，但因为别人碰过，他直接闪身躲过，就算是没有人用过的，他也要先消毒十遍再用。如此奇葩放在别的队早就被赶走了，偏偏教练美和对青山寄予厚望，财前因此起了攀比心，决定让青山看看自己的实力，怎料对方无动于衷。筋肉バカの相手は俺たちに任せとけ。财前非常生气，控诉队友太过宠溺青山，然而队友们却表示他才是被宠溺的那个，毕竟财前作为财阀家长子，不仅每天都穿新鞋来踢球，还有专车司机接送，实在是太让人羡慕嫉妒。财前表示这是两码事，然后就想追上青山，让他别在足球场上犯洁癖，结果被美和一招撂倒，财前心里那叫一个不爽，更不明白青山有什么好的。正想着他来到更衣室，恰好在门口遇到美和，说起青山的事，财前忍不住吐槽他一点干净也没有，根本是在小看足球运动。美和没有反驳，只是指指窗口让他自己去看。原来青山每天练习结束都会仔细的把球擦干净，明明有着重度洁癖却能为足球做到这份上，谁又能说他不热爱足球呢？第二天东京第一前锋武志来学校找青山比赛，两人都是落选国家16岁足球组的天才，也正因如此，武志才想不明白为什么青山要拒绝名校邀请，选择来这么一所普通学校上学。許せんな、こんなクズしかいないチームで青山をプレーさせるのは。就在财前愤怒的动手时，青山在一旁解释说，他之所以来这所学校是因为这里有别处没有的东西。此话一出，队友们无比感动，但这一点也不妨碍他们在接下来的比赛中输得一塌涂地。武志见状更加确信这就是一支垃圾队伍，怎料下一秒就被打脸。眼看拦也拦不住，红方队员开始大喊，就算是犯规也要阻止他，结果下一秒青山一脚射门，果断且迅速拿下一球，旁边的财前都看傻了，仅凭一己之力完成进球，这还是那个洁癖男吗？美和却是一副看穿一切的表情，没错，正因为有重度洁癖，青山才练就出一副谁都碰不到的绝妙踢法。上半场结束，青山所在的队伍实现了分数上的逆转，这让武志一队非常不爽，于是下半场一开赛就纷纷包围青山，让他无法突破重围。财前见状决定好好发挥，就算没有青山，他们的实力也不容小觑。あいつ足元点でダメだぞ。这时天空下起了雨，距离比赛结束也只剩下10分钟，美和把财前叫了过去，说青山的反应有点奇怪，明明以前能很快突破重围，但下半场竟没有什么反应，难道说是受伤了吗？答案当然是没有，他不动弹纯粹是不想让泥巴弄脏脚。得知真相的财前怒火中烧，当即呵斥他要是不想踢就滚出这里。时间来到最后5分钟，财前等人被武志全面压制，眼看对手就要拿下一球结局比赛，财前冲上前用脸挡下。相手が名門だろうが関係ねえ。俺は勝ちたい。接住队友传来的球，财前投球射门，却因为守门员的轻碰发生偏移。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青山突然出脚将球踢进大门。看着摔入泥坑中的青山，财前有些不明白：“你不是不想弄脏的吗？”ラスト5分間だけなら我慢できます。自分負けるのが大嫌いなんで。在大姐的通力合作下，青山一队如愿取得了比赛胜利。可当财前上前拥抱他时，却被他冷漠地躲开。Nice head です。財前さん。但是拥抱就不必了，实在太脏，下不了手。另一边，输了比赛的武志很不甘心，他本想让青山看清两队的实力差，然后邀请对方加入他们学校的，没想到最后竟然输了。不过青山之前说的，只有那里才有的东西到底是什么？この学校でよかった。トイレにはこれがないと。这天足球部训练结束，大家回去发现更衣室被人打扫得一尘不染，不仅地面干净的能照人，连衬衫都叠得整整齐齐。财前忍不住吐槽，不至于做到这份上吧，然而青山却说不是他做的。自分そんなもの死んでも触りませんから。てめえドヤ顔で言ってんじゃねえぞ。队长黄毛见此情况只好让大家下次锁好房门。这时青山在柜子中发现了一个猫咪玩偶，那一瞬间他好像想起了什么。第二天更衣室又被收拾干净，黄毛想了想做了个决定。
ここは妖精の仕業ってことでいいな。うん、怖いのか？現実から目背けるんじゃねえ。这天放学，大家还在做训练时，一个女生来到更衣室，用撬锁工具开门潜入。她叫做萌香，是青山的同学，两人上小学的时候就认识。当萌香发现青山喜欢猫咪，却因为洁癖不敢触碰时，便把亲手缝制的猫咪玩偶拿去送给了青山。尽管对方没有拒绝，却要她洗干净了再给自己，可惜最后也没能送出去。但好在两人缘分不浅，又在同一所高中相遇，萌香便想趁这个机会把小时候的玩偶送给她。就在这时，青山发现了他，萌香瞬间紧张起来，生怕被当成变态赶出去。ダメだな。掃除するならこれを使えば完璧だ。原来青山一直记得他，也没有忘记猫咪玩偶的事。这时，才千等人回到更衣室，得知萌香就是那个神秘人。黄毛表示虽然很感激，但偷偷潜入实在不好。萌香没有反驳什么，当即便向大家道歉，表示自己只是想帮上忙。队员被他的真诚打动，当即邀请他成为足球部经理。这天，青山去洗澡，把毛巾放在了更衣室里。四眼仔忍不住泼上去闻了闻，表示有股非常好闻的味道。晚上，他把这个消息发到社交平台。经过一晚上的酝酿，大家都对青山的毛巾产生了非常强烈的好奇，于是有机会就拿起来闻一闻。训练结束后，队员们分享闻后感，纷纷表示青山的毛巾超好闻。一旁的财前听见这话，当即目瞪口呆，直呼变态。这一番话恰好被门外的萌香听见，再这样下去，青山就要被玷污，我必须好好保护他才行。于是第二天，只要有人敢接近青山的毛巾，他就会立刻逃出狼牙棒伺候。本以为事情能到此为止，没想到反而越传越广，所有人都想闻闻青山的毛巾到底是个什么味道。见周围围满了蠢蠢欲动的人，萌香心里那叫一个慌，他就快要守护不住了。中场休息五分钟时，萌香给青山递上毛巾，他刚擦完脸上的汗水，吃瓜群众就一拥而上。萌香已经控制不住自己，好在美和及时阻止了他，才没酿成大错。这时财前看不过去，大吼一声，让无关人员别玷污了神圣的足球场。吃瓜群众不敢得罪他，只能选择离开。事后财前回到更衣室，他指的不过就是条毛巾，根本没什么好闻的。这时一阵风吹来，财前接住青山的毛巾，瞬间被上面的气味吸引。お母様の匂いだ。変態ですね。青山让他把毛巾扔掉，因为画面太辣眼，实在忘不掉。不过最后那条毛巾还是被财前留了下来。少年为了不与他人接触，宁愿累废双腿骑自行车，也绝不搭乘人多的电车。青山的队友看到这幕，忍不住感慨，不愧是他。与此同时，旁边的一个女生听见他们提起青山，笑容突然变得诡异起来。下了电车之后，四眼仔三人以明天有比赛为由，让财前请客，一起小聚一下。财前顿时一脸不情愿，他是富二代又不是冤大头。三人见状还想拉上青山一起劝说财前答应，然而青山却表示只想回家洗澡。就在这时，天空下起雨，为了避雨，他们来到一家餐厅。刚坐下来，青山的洁癖就犯了，那恨不得把餐厅消毒一遍的架势看得财前目瞪口呆。等待上菜期间，武志出现在他们面前。经过上次的惨败，他依旧坚信自己所在的队伍才是青山真正的归宿。四眼仔等人懒得和奇葩说话，只想赶紧填饱肚子。怎料武志又过来刷存在感，说青山为了保持最佳状态，从来不在外面吃东西。但了解青山的队员却明白，他之所以不在外面吃，纯粹是因为有洁癖。在武志接二连三的挑衅下，胖子决定和他比试一番，看谁是吃的最多的那个。武志的队友见状劝他理智，这么吃下去对谁都没有好处。可武志丝毫不听，他的自尊绝不允许输第二次，更何况初中那场选拔赛后，他就被青山的传球技术所征服。无论如何，一定要向青山证明他才是最合适的队友。就在武志吃下最后一口时，青山拿过来个牌子，上面写着限定超大巴菲，可武志已经吃不下，最后只能选择认输。第二天，彩前一队来到高田学院，正是高中联赛直播预选的首战，对他们而言无比重要。怎料高田学院的人耍手段，把青山反锁进了更衣室。あんたはここから出られないよ。今日の試合が終わるまでね。很快，预选比赛开始，萌香找遍了整个学校，也没有发现青山的踪影。这不禁让美和有些担心，因为对手是出了名的不择手段，如果没有青山这张王牌，队伍恐怕很难取胜。另一边，更衣室中，女生脱下衣服威胁青山，如果他敢有所动作，自己就大海非礼。下一秒，青山直挺挺倒地，倒不是害怕身败名裂，只是极度洁癖加上幽闭环境，让他整个人感觉喘不上来气。时间一点点过去，距离比赛结束只剩下30分钟，这时青山突然喊了句住手，因为萌香的狼牙棒已经快招呼到女生脸上。あんたどうやって？鍵は？こんな物質のチープな鍵、私なら10秒。
在比赛结束仅剩15分钟时，青山终于赶了过来。如今他们一队落后两分，大家都觉得就算有青山在也很难力挽狂澜。很快比赛开始，青山上来一脚隔着大半个球场差点直接进球，对手看得目瞪口呆，连忙让人包围青山。怎料青山轻松突破，一脚射门拿下一分，对手见状气急败坏，决定耍阴招对付他，结果又被躲了过去。就在这时，青山把球传给台前，これで2対2同点だ。然而对手太过卑鄙，竟借此机会把青山撞倒在地。因为太过在意身上脏兮兮，青山变得很不在状态。蒙香见状杀气腾腾，好在美和阻止了他，不然场面肯定无法控制。在比赛仅剩最后5分钟时，青山突然发力，用胸膛挡下了对手的球后，顺势展开反击。敌人想撞他，他直接撞回去，一整个人变得狂野无比。眼看比分逆转，对手简直难以置信，你不是最讨厌身上被弄脏吗？青山回答，是的，但比起身上被弄脏，他更讨厌卑鄙的家伙。很快比赛结束，富士美以5-2的比分获得胜利。傍晚他们离开高田学院，之前设计青山的女生被他的人格魅力所俘获，成为众多迷妹中的一员。除了青山有严重洁癖外，同班同学成田也有洁癖。在他看来，和别人来往很容易弄脏，但如果是在网上的话就不用担心这个问题。为了不让别人知道自己有洁癖，成田每天都是第一个来教室。等他给桌椅板凳消毒完，青山也差不多到了班，开始第二轮的消毒工作。对成田而言，上学是一种折磨，因为总会发生各种意外，不是牛奶倒在桌上就是喷嚏口水溅到面前。成田为了不暴露洁癖，只能皮笑肉不笑，保持微笑，然后转头掏出消毒纸巾擦拭。到了第4集的厨艺课，成田狠狠秀了一波，因为洁癖不能吃别人做的饭，他才练就了一手好厨艺。青山和他一样，甚至比他更强。就在成田观望的时候，搭档女生用汤勺尝了汤，成田见此立刻没了胃口，他就算是死也绝对不会碰一口。那边青山把汤分装到碗里，因为用了自制味噌，汤的味道闻上去十分美味，一整层的学生都被吸引了过来。成田生气该死胜负心，立刻做了炒饭分给大家。正当他沾沾自喜的时候，转头就见青山做了升级版蛋包饭，再次夺走了学生们的注意力。成田内心满是不甘心，可食材已经不够了。这时女生搬来食堂的食材，成田和青山又开始展示厨艺，从正餐到甜点几乎没有他们不会做的。等到同学们吃饱，成田忍不住怀疑人生，他到底为什么要给那么多人做菜。这时青山给他端来一杯拉花咖啡，成田突然顿悟，难道说青山之所以学做饭只是因为单纯喜欢吗？这天有个叫青色山妹的新人申请加入成田所在的工会，看到对方那张臭脸和腰上很丑的猫咪，成田忍不住猜测这人是青山，但见对方说话的语气很猛，与青山的冷淡完全不同，他又觉得是自己想太多。恰好这时有怪物袭击，铁球弹丸シュート！青山にこのノリはないな。放学的时候，成田看到青山包上的挂饰，脸色突然一变，因为只有运营商认可的高级猎人才能得到那个官方钥匙圈，成田手上就有一个，背后还刻着他的名字。为了弄清楚青山是不是玩家，成田决定趁体育课换衣服时偷偷去看他的挂饰。怎料意外突然发生，班上女生的运动服不见了。大家根据最后一次见到的时间，把嫌疑人锁定在最早来班级的人当中。考虑到青山有洁癖，不会碰别人衣物，成田就成了第一嫌疑人。看到同学们的怀疑眼神，他简直是百口莫辩。这时男生抓住他的胳膊想要搜包，结果被成田下意识甩开，这下是真的解释不清了。成田慌张逃离教室，却被男生们压在了地上，眼看脸就要碰到地板，青山突然拎着衣服出现，表示成田不是小偷，原来是女生马虎大意不小心放错了教室的柜子。青山给成田递上消毒湿巾，表示还是让大家多了解他一下为好，但成田选择了拒绝，他坚信隐瞒洁癖才是最好的选择。大家见状纷纷和他道歉，成田为维持人设选择原谅，结果就被抱了个满怀。精神崩溃的前夕，他看到青山挂饰背面的字，原来对方真的是青色山脉。这个少年看似平平无奇，却拥有超乎常人的神迹。是的，论屁股颠球他还真没输过。才前觉得这动作很猥琐，但其他人却觉得很有趣，甚至还把四眼仔当成热场队长。这时球突然飞了出去，只见青山闪现一开，直接躲过。何やってんだキャプテン。
原来队长的女朋友粉上青山，为了不和女票闹矛盾，队长选择加入后援团一起为青山打 call。 只能说这种求生欲真不是一般人啊。第二天，富士美足球队到高田附中比赛，为了给队员们暖场子，四眼仔又开始用屁股颠球，突然一个足球踢到脸上，高田附中的队长门松一脸不善地走过来打招呼，看到那人的瞬间，四眼仔的脸色变得无比难看。很快双方比赛开始，青山率先进球拿下一分。拍摄的记者觉得富士美高中以后可能会成为高中足球界的台风眼，结果遭到另一位记者的反驳，他不否认青山技术的精湛，但足球是团队竞技，如果其他人的技术跟不上，这支队伍就不可能有未来。这时场上局势突变，门松拿着队友传来的球向四眼仔防守的方向而去，四目相对之际，四眼仔浑身僵硬，只能眼睁睁看着门松绕过自己。下一秒高田附中成功进球，大家见四眼仔脸色不佳，还为他调整状态重新来过，可接下来几场他都没能防守住门松。很快上半场结束，高田附中暂时领先，胖子两人察觉到四眼仔的奇怪，一下场就准备去找他聊聊。与此同时，四眼仔躲在厕所隔间泄愤一般的把卫生纸拽出来，突然高田附中的人走进来，提起四眼仔和门松之间的事，两人发出一阵嘲笑。原来初中的时候，四眼仔因为会屁股颠球被以门松为首的学长霸凌，时间一长，他一看到门松就会本能地感到害怕，不敢动弹。这也是为什么在比赛的时候，他面对门松的进攻会一动不动。卫生间外的胖子两人得知事情来龙去脉，特意找到教练替四眼仔求情，希望不要直接把他换下场。眼看下半场快开始，四眼仔这才准备离开，却不想青山就在隔壁。下半场比赛正式开始，高田附中盯准四眼仔进攻，轻轻松松就突破了防线，但赛后队员板井却找准机会帮四眼仔挡住了门松的攻势。簡単に抜かれてるんじゃね、俺がカバーすからもっと当たれ、もっと気合い入れろメガネ、お前は富士見高校の盛り上げ隊長なんだからよ。二号的胖子也加入其中，帮助四眼仔抵挡进攻，并鼓励他振作起来，不要让高田附中小瞧了去。このままじゃお前超つまんねえやつになるぞ。サクイ、よっち。想到与伙伴们一起踢球的快乐时光，四眼仔终于有了想赢的念头。面对门松，他也不再无动于衷。もう昔の俺だねえぞ。メガネ。抢下来的球到了青山脚下，他带着球向球门跑去，却迟迟没有传给财前，因为之前在卫生间的时候，青山和四眼仔说过自己一定会传球给他。面对高田附中的包围，青山使出插花脚，将球传给后来居上的四眼仔。四眼仔此时心里很慌，他可没有处理这种球的技术呀。这时青山开了口：景気づけにいつものお願いします。四眼仔瞬间秒懂，立刻起身跳起，用屁股顶飞。场上所有人都震惊了，见过用头的，但从没见过用屁股的。随着四眼仔找回自信，富士美高中成功逆风翻盘，取得了最后胜利。这天四眼仔坐在教室看漫画，突然被高二的学长尾崎搭话，他看似是一个普通学生，实际上是一个天才漫画家。四眼仔喜欢的我拯救了这个世界就是他的连载作品。出于职业习惯，尾崎总是默默观察着一切，其中青山就是他的首要观察目标。不过在尾崎看来，他的存在太过可怕，比如说蒙香会为了青山擦地板，尾崎当即就觉得他是被逼的。再比如情侣谈恋爱，谈论的话题也全都是青山，尾崎想不明白青山到底有什么好的，让他们像中毒一样疯狂追捧。毕竟在尾崎看来，青山漠视粉丝，又对前辈不尊敬，怎么找都不该有如此高的人气。抱着这样的想法，尾崎把青山画入漫画中，成为能支配他人的大反派维萨德。本以为读者看完会对反派深恶痛绝，没想到反而引来无数人的追捧，更有甚者把他当成了黑暗英雄。尾崎听完编辑的话，整个人都不好了，这不是他想要的。于是制作下期的时候，尾崎让反派冷漠地对待女生，以此激起女读者对角色的痛恨，怎料竟然起到了反效果。女读者不仅没有讨厌角色，还留言说要给反派生猴子。这个结果让尾崎气得肝疼。恰好在路上看到青山躲避狗狗，他突然灵光一闪，在下期加入了怕狗的设定，结果梅开二度，强大反派怕狗的反差萌让读者越发喜欢这个角色，以至于维萨德的人气一度超过漫画主角，成为第一名。听见大家对反派的追捧，尾崎气得脸都红了，当即决定把维萨德塑造成毁灭星球的究极反派，结果遭到编辑的反驳：你这部动漫可是拯救世界，星球都毁了，你拿什么拯救？尾崎不达目的不罢休，转头又把
维萨德塑造成花心渣男，尽管这次他终于如愿，但漫画的成绩却惨不忍睹。编辑洞悉尾崎的想法，当即给予了严厉警告。这部漫画是公司的商品，可不是你个人的爱好和乐子。稍稍找回理智的尾崎，只好想办法帮维萨德增加人气。他创造出另一个反派格留特，然后让维萨德和主角统一战线。本以为这热血的展开会让读者们激动不已，没想到竟遭到了嫌弃。分かってねえな、作者様はよ。ウィザード様がザコスグルと手を組むなんておかしいだろ。不服输的尾崎又采纳了女读者的想法，让维萨德变成一只小可爱。结果，何これ？ひどい！小さくなって、ウィザード様死んじゃうよ。事到如今，尾崎还在安慰自己，以他天才漫画家的能力，一定能挽回人气。怎料人设越画越崩，一度让读者没眼看。最后实在没办法，尾崎就想找作为原型的青山，询问接下来怎样立人设。恰好青山这时正在看漫画，只见他翻到维萨德那一页。No!尾崎质问青山为什么不看我是，结果就被吐槽画工太烂，让他实在看不下去。暴怒之下，尾崎让维萨德重新变回了毁灭世界的大反派，不料竟挽回了漫画人气。どうかしてるぜ。这个少年明明是足球精英，可打起篮球竟也百发百中。篮球师的美绪对此羡慕不已，因为他投篮向来百发百不中。为了能够精进技术，美绪拜托青山给自己当师傅。两人说说笑笑的样子，让一众男生非常嫉妒。毕竟美绪是出了名的美少女，所有男生都把她当白月光。然而青山对此毫无兴趣，与其看妹子，不如搞卫生。另一边，轮到女子组篮球开赛，美绪拿着球直奔篮球框，那架势要多猛有多猛。看到她的后援粉丝团纷纷感慨，不愧是篮球社主力。但是。他的能力有多强，投篮技术就有多让人绝望。而与他不同的是，红方女生配合默契，接连进球，很快就把白方甩到身后。美绪一着急，不小心绊倒在地。他想起老师说过的话，如果再投不进去，可能就保不住主力位置，内心不由感到阵阵难过。这时青山走到面前，美绪连忙询问他自己到底该怎么办才好。韩国さっきと言ってること一緒だ。话虽说如此，但美绪还是悟了。这话一定是让我遵循本能，直接一个起跳扣篮。可幸运女神不眷顾飞球，她还是没能扣篮成功。这可真是伤害不大，侮辱性极强。但天性乐观的美绪并不在意，经过几番琢磨，总算是扣篮成功。她十分高兴，觉得都是青山教导有方，于是上前感谢地拍了拍她的肩膀。周围的吃瓜群众惊呆了，青山明明有洁癖，为什么没有避开？难道说她喜欢美绪吗？随着绯闻一步步发酵，学校里都在说两人已经交往，青山的粉丝团也因此大受打击。然而当事人比他们更意外，为了弄清楚是只可以触碰美绪，还是洁癖这个毛病已经治好，青山让路过的彩香和自己握个手。青山转头又找上美绪，让对方陪自己玩掰手腕。男生们见状更加确信尼亚果然喜欢美绪。就在这时，意外发生。またね、師匠。青山、ありがとうな。第二天，美绪忘了带便当，青山主动把自己的送给他，但作为交换条件，他希望美绪明天能做份便当给自己。时间来到第二天，两人到校长室吃饭。正当青山准备品尝的时候，蹲守的男生冲了出来，把美绪做的便当瓜分。青山见状也没有说什么，转头邀请美绪来看足球比赛。等到进球之后，他朝美绪伸出手，来了个 give me five。 场外的萌香看到这幕，突然想明白了一切，原来青山并不喜欢美绪，他只是想尝试各种以前做不到的事。恰好这时美绪说他们没有交往，后援团的妹子一听瞬间满血复活，青山的绯闻风波也终于告一段落。一年级的梅屋因为技术高超被柔道社的镇内老师寄予厚望，可让人没想到的是，他为了欣赏人萌香竟放弃了柔道转入足球社。镇内无法接受这个现实，当即追来足球社劝他回心转意，但见梅屋去意已决，镇内便决定用身体让他醒悟。之后梅屋便加入了足球社，其他队员见他盯着萌香，哪还能不清楚他的小心思。但萌香的本命是青山，一想到这个，队员纷纷同情起来，这该死的爱情注定没有结局啊。傍晚萌香在水池边洗衣服，见到梅屋一脸冷淡的走过来，他下意识握紧了背后的狼牙棒，但没想到对方只是过来帮忙的。接下来好几天萌香总能偶遇到梅屋，对方也秉持着人狠话不多的原则，上来直接搭手帮忙。
暗中偷窥的三人组见状，纷纷感慨梅屋攻势很猛，但可惜谋向的真爱是青山，他们只能默默地为他加油。很快，洗手池打扫干净，见青山朝这边走来，蒙香赶紧拉着梅屋躲到一旁。期间问起他为什么喜欢青山，蒙香表示自己也不清楚，只是回过神的时候就已经心动了。梅屋很理解他的心情，因为自己就是这样喜欢上他的。为了传达蒙香的心意，梅屋主动站出来告诉青山，洗手池是他打扫干净的。青山一听，表示很感激，但是。でも自分でやらないと気が済まないんだ。バカ野郎！很显然，青山并没有 get 到蒙香真正的心意。于是，为了帮助蒙香，梅屋邀请青山周末的时候一起去动物园参加猫咪季。他这一波奇葩操作，着实让三人组看不懂。明明喜欢蒙香，却特意邀请青山一起约会，难道说他是准备找机会让蒙香失恋，然后趁虚而入吗？三人组被自己的脑补气到，凡事一定不能让他得逞。转眼到了约会当天，三人在公园会合后，一起先去看了其他动物。但整个过程只有青山认真参与。之后猫咪季开始，三人来到会场，没想到在这里遇到了美旭。看到两人相谈甚欢，蒙香情绪瞬间低落下来，怎么看怎么觉得那两人般配。这时两个混混挡住他们的去路，作为队里武力天花板的梅屋上来一个倒地，让蒙香英雄救美，走到半路杀出个程咬金，没能让他和青山升温。很快一行人来到湖边，梅屋又建议大家去划船，蒙香如愿和青山共乘一船。本来美旭还打算去凑凑热闹，没想到竟被梅屋挡了下来。他看着陷入自我纠结的蒙香，给予最真挚的鼓励。蒙香见状，心中升起无限勇气，当即告诉青山，今天能一起出来玩真的非常开心。三人组听到这话傻了，搞半天梅屋真是来助攻的。另一边，美旭的闺蜜小优也是一脸的难以理解，你就不怕心上人跟青山交往吗？俺は最後に一緒の墓に入れればそれでいい。这天美和打算带大家去合宿，地点就在才琴家的别墅。当才琴的妹妹花铃得知这事，当即表示要为她尽绵薄之力，于是第二天就派出专车邀请全校学生去合宿。本想青山是不打算去的，毕竟人太多洁癖受不了，但看在花铃给准备了一间灭菌级卧房的份上，她还是和大家一起来了。至于才琴等人的房间，一点也不高大上，跟青山一比完全是区别对待。但是让才琴就喜欢这个调调呢，作为胸控的花铃当然要满足。放下行李，大家来到沙滩上，然后在美和的安排下分成两队进行比赛。青山站在场上一动不动，除了沙子很容易粘脚外，他更嫌弃前辈们脚踩过沙子。这时队长不幸扭伤了脚，没办法再参加接下来的比赛，于是美和安排蒙香上去接替。自从粉上了青山后，他就一直苦练足球技术，以至于成为队内仅此于青山的高手。但蒙香走的是野路子，并没有什么体育精神，眼看绕不过去直接倒地假摔。本来青山没打算出手，但见此情况立刻脱鞋上场，一个滑铲抢走了球。それはやめろ、汚いプレーは嫌いだ。だが、ドリブルは良かった。先生、私、合宿に来て良かったです。足球比赛结束，美和又安排队员下海游泳，摸到落在海面上的岩石就可以折返。可队员们游啊游，总觉得那块石头还是很远。这时美旭发现不对，停下来。紧随其后的才前以为有机会反超，一个蒙头直冲，直接撞墙。原来这里并不是真正的大海，而是花莲花重金为才前打造的全天候圆顶室内建筑。除此之外，为锻炼老哥的技术，花莲特意安排了一个机关，下一秒才前被巨浪卷起。このやりすぎ兄弟愛。財前も大変だな。一天训练结束，大家饿得饥肠辘辘，好不容易等到开饭时间，一揭开盖子人都傻了，这他妈是给人吃的？花铃表示这是研发的营养素，吃下去对人体特别好。大家觉得他说的有道理，但这并不能填饱肚子。就在这时一阵香味飘来，众人循着味道找去，原来是青山在做晚饭。填饱肚子后，花铃又举办了试胆大会。怕鬼的才琴和青山分到一组，每走一步都吓自己一跳。反观青山一心只有打扫卫生，蒙香则和美旭分到一组，好在队友是个坦不怕鬼，不然这游戏可真是没得玩了。见青山遭遇了 NPC 袭击，蒙香反手掏出狼牙棒。与此同时，后援团打扮成 NPC， 意图借机抱紧青山，结果一个用力过猛扑到了后面的才前身上。见他被吓到昏厥，美旭只好扛着他跑，怎料半路再次撞鬼，吓得才前直接就地爬着走。好不容易抵达出口，才前刚准备松口气，待ってたわよ。这个少年因为极度洁癖练就了最强闪避技能，成为足球队里的技术天花板。虽然同队队员对他很服气，但也抱有一些疑问，
因为青山实在太神秘，谁也不清楚他的家到底在哪儿。为了弄清楚这一点，蔡琴和笨蛋三人组偷偷尾随，直到半路被青山发现，见识到对方想到人的眼神，三人组很犹豫要不要继续跟。毕竟对于一个洁癖而言，家就是圣域一般的存在，不应该被外人踏足。蔡琴却觉得必须跟下去，就这样四人继续尾随青山，然后来到一栋大宅前。四眼仔刚准备按门铃，就被蔡琴制止。强行突破だ！这个男人叫做伊吹成吾，和青山以前是队友，不过当年比赛结束后就去了西班牙青年队，他表示青山输给了自己，所以才会过来当厨子做饭。蔡谦等人见状顺势留了下来，蹭了一顿青山亲手做的饭。第二天蔡谦准备找青山去训练，却发现这家伙准备开溜，不知道要去哪里。蔡谦担心青山要跳槽，连忙召唤管家开车跟上，他一路追到押上南高中，发现青山与武志见面，当即怀疑是武志暗中耍手段，想要把青山挖去他们足球队。这时伊吹成吾走了过来，原来他已经回国并加入了亚少男高中，而青山这次过来也是想和他一对一再比一场。很快两人的对决开始，伊吹率先抢到一球进门，期间还很有兴致地和青山说这场比赛如果输了就要他做什么料理给自己。这时站在一旁观色的苍田突然露出邪恶的表情，伊吹下意识愣住，然后就被抢了球。青山看出他状态不好，当即表示下次再比，因为他的技术没有伊吹强，就算赢了也是胜之不武。晚上青山来到伊吹家询问他状态不好是不是因为苍田，原来他们两人是一对，但伊吹吃饭重口味，于是瞒着苍田偷加了蛋黄酱。被刷包之际，他一时心直口快，说女朋友做的饭太难吃，结果惹来苍田的不快，直到今天两人也没有和好。頼む青山、小杖の機嫌直すの手伝ってくれ。わかりました。いいのか。何すんだ。在青山的指挥下，伊吹穿上猫咪玩偶装约苍田出去约会，本以为能稍稍减轻他的怒火，但看情况好像气得更狠了。之后伊吹又按照青山的建议给苍田选了个礼物，结果拆开一看，何これ。下手でも努力すればきっと上手くなる。いらないわよ、バカにしてんの。这波雷去蹦迪你能找到女朋友可真是奇迹。最后伊吹索性活出去了，邀请苍田去足球场跟自己比赛，妹子简直无语，他怎么可能踢得过职业。不过苍田最后还是上了球场，一直以来他都在背后默默支持着伊吹的事业，可对方是个足球笨蛋，根本就不体谅他的付出。就这样发泄一通后，苍田重新打起精神，恰好伊吹踢球肚子饿了，拿过他做的便当大快朵颐起来。苍田见状也不再生气，结果下一秒，腹減ってりゃ何でもうまいっしょ。バカ。这天笨蛋三人组之一的板井换了一个和青山一样的发型，他也由此从搞笑男蜕变成了校园男神，无论走到哪里都有漂亮女生投怀送抱。与此同时，情场上的意气风发让板井在足球上也大展身手，人气一度超过其他球员，成为队里仅次于青山的存在。四眼仔和胖子不免感到难过，觉得小伙伴变了，和他们不再是同一类人。可当两个人听见板井拒绝女生的告白时，心里又升起无限希望，他心里还是有我们的。结果下一秒，俺は一人のものになれない。俺はみんなの境だ。かっこいい。板井突如其来的变化让蔡谦很不爽，本来他觉得队里多个技术好的队员非常不错，可没想到板井这个人只在乎受不受欢迎，并没有什么集体荣誉观。而更让蔡谦无法容忍的是，板井顶替了自己的前锋位置，成为了下一站的首发队员。当蔡谦的老爸得知这件事，立即表明如果下场比赛他还没能回到首发名单，那就必须退出足球社。走投无路的蔡谦只好找到萌香办事协议，作为足球社的经理，帮助队员进步是义不容辞的责任，所以萌香并没有拒绝。但让他没想到的是，蔡谦这个地主家的傻儿子不仅十个球能有九个不进，还老找理由逃避魔鬼训练。最后魔香实在忍无可忍，老爸见财前这么晚还没回家，立刻带着管家来到学校操场。他告诉儿子成功没有捷径，但只要钱多那就都不是事。魔香一听眼神瞬间凶残，冲上前就把父子俩打倒在地。私のやり方が間違ってたみたいです。やる。在魔香的魔鬼特训下，蔡琴终于能踢进一半的球。与此同时，另一边把头发梳上去的板井失去了青山独有的主角光环，完全没有之前那么好的状态。板井接受不了这个现实，毕竟他已经品尝过甜头，无论如何都不可能愿意再变回笨蛋三人组织中的一员。为了维持主角光环，板井决定模仿青山，但怎么做是个问题，于是他决定去问问魔香到底怎么做才能和青山更像。あの酒井さん、悪ふざけなら今すぐやめてください。青山君は
汚すつもりですか。那边财前的水平大有进步，美和见状决定更改名单，让财前当首发前锋，反观板井却接连失利，最后干脆破碗破摔重新加入笨蛋组合。这天青年队的教练又来找青山，财前看到他们相谈甚欢的画面，心下隐隐有些不安，如果青山离开富士美，那他们这支队伍肯定出不了线。但见青山受人追捧，财前又觉得不应该自私挽留他，最后只好什么都没说。第二天比赛开始前，财前看着和母亲的合照，回想起当年发生的事，那是他第一次被选为首发，刚到家便迫不及待地邀请母亲过来观赛，可比赛当天母亲没来，询问管家之后才知道他去了很远的地方。队伍的其他小伙伴见到财前情绪低落，纷纷凑过来，然后就看到了他手中的合照，赶紧想到早上看到财前一家去墓地祭拜的画面，不禁猜测今天是他母亲的忌日。小伙伴们一听很是同情，于是比赛前就约定好一定要把球传给财前，然后让他好好表现，以此更为母亲再添支离。不过他们今天的对手仓石高中拥有防御极强的中卫，能不能获胜就看财前了。很快比赛开始，财前一接到队友的传球就准备用高球射门，怎料被对手的中卫拦下，只见对方一个长传再加一个射门，就成功让富士美落后了一分。财前很不甘心又很焦躁，哪怕鼓足力气也没能阻拦对手。青山见状开始发力，但仓石高中早就防着他，见他拿球立刻全员包围，然后找机会把球抢走。财前责怪青山配合不及时，结果惹来青山的瞪视。今の財前さんじゃパスを出しても無駄なんで。财前突然发起呆，完全没注意队友传来的球，以至于又被对手抢了去。眼看就要进门，青山飞身而起极限救场，但也栽到了地上，弄脏了衣服。財前さん勝つ気がないなら交代してください。这一招激将法可是把财前拿捏得死死的，只见他抓住栏杆一顿猛砸，直到把自己砸得清醒才停下。很快下半场开始，财前像是嗑了药一样冲锋，对手抢球要射门不要紧，他直接用脸挡下。这不要命的踢法让台下观众振臂高呼，一个个都兴奋了起来。但长时间的防守反攻让富士美高中有些吃不消，而仓石高中也打定主意就这样拖延到比赛结束。时间一点点过去，直到剩下最后五分钟，青山才终于放下洁癖反攻。在被中卫挡下的一瞬间，他把球踢到身侧位置，与此同时财前紧随而来，正当他准备发力射门，腿部却突然失去力气。財前さん那一刻，财前在观众席看到了母亲喊加油的身影，他的小宇宙瞬间爆发，抬腿向前冲去，用头成功进球。之后富士美靠着青山力挽狂澜，如愿拿下了此次比赛的胜利。结束之后，大家见到财前的母亲这才明白之前的事是个乌龙。与此同时，青年队的教练又来找青山，表示他是体育界的瑰宝，不应该待在这种普通高中，可青山还是拒绝了他。因为白いユニフォームが好きなんで。没办法，谁让他有洁癖呢？洁癖男子青山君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这部番剧主要讲述的就是青山与同学之间的校园喜剧故事，虽然没有隔壁版本装的那么明显，但在同学们的衬托下，青山的逼格也到了非人境界。毕竟因为洁癖练就闪避技能什么的，还真不是一般人能干出来的事。喜欢这部番剧的小伙伴千万不要错过，我们下期不见不散。